S 大 S 和韩国歌手具君晔的浪漫重逢故事，一部是娱乐圈的热点话题。这场跨越二零年的重逢被看作是有像剧都不敢些剧情，却在现实中真实发生了。不久前，大 S 和具君晔合体为某杂志拍摄了封面写真，还在采访中大方分享了两人重逢的细节，以及婚后幸福甜蜜的生活。 确实，通过这段时间的观察和了解，网友们对两人闪婚的态度确实发生了很大的变化，从一开始的意外和不理解，变成了羡慕和祝福。采访中，记者通过快问快答的方式考验两人的默契度，比如他们在回答一起旅游的第一个国家这个问题时，大 S 就脱口而出：“我们一起旅游的第一个国家是日本。” 他们在十年前曾痛，有日本东京，有万安石，还一起买了夹克外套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既然十年前就曾痛，有日本东京，为何此前要说分手二十多年期间没有见过面呢？按照时间推算，十年前应该是二零一二年。 而大 S 和王小菲是在二零一零年十一月十六日登记结婚，二零一一年三月二十二日在三亚举行婚礼。也就是说，大 S 和居金叶童有东京时，他和汪小菲才结婚不久。大 S 经纪人火速上线辟谣，纠正视频中说“鼻”应该是2 w e 一日，也就是二十年前，并非是十年前，承认是杂志字幕组失误。 翻译成了十年前，为什么小编会写成十年前，让人无法理解？在接受杂志采访时，这对夫妇让很多网友刮目相看，可见他选择了二十多年前的初的初恋是多么正确的决定。看到两人看起来开心幸福的样子，很多网友也表示这是遇到了对的人，真爱没错。 幸福不会欺骗人，眼神和细节都会见证两人爱情的痕迹。大 S 和顾君烨曾经交往过，因为男方经纪公司反对，两人被迫分手。在那之后，大 S 和小 S 到国外拍摄综艺节目《娱乐百分百》，不料却在国外街头看到同样是光头的路人，大 S 无声地跟着那个人走，跟在后头的小 S 把一切全都录了下来。 而该片段近期在汉网疯传，有网友以“何惧君夜被婆分手后跟着随便一个光头走”的徐熙元为标题发文，并在内文提到大 S 在节目上虽然都在笑，但看起来一点都不开心，还在路边跟着随便一个光头走，文一出随即引发热议。 不少人看了都觉得非常搞笑，纷纷留言表示真的太可爱了。听说巨君也当时在台恨有人气，随便一个光头，哈哈哈哈！向着思念的光头，标题太悲伤了，可是好好笑。会议中第三菜，现在看也很美。